以贬以歌，这回让他随便选。终于走了，这给我挤的都快掉秤了。就这一个可不行，我得把两个藏一起，等会让媳妇吃瓜皮。差点把鸡蛋给忘了，这可是二蛋的最爱。不出意外，又是这瓜怂搞的鬼。给他一个还不行，还非得两个都要，这次让他七尺后悔越气吧。爱吃的嘴，吃不到的命，每回想可怜可怜他，他都蹬鼻子上脸。姐妹们说，咱是不是得狠点？老杨，开饭啦！啊，开了。今天给小老杨大帅哥做啥好吃的了？呸，渣男！天天就想好吃的，做啥吃啊？哎呀，凶啥子嘛？哦，我吃大瓜。哦，吃瓜能吃饱吗？可以，你吃这个，还有蛋，你昨天不是炒着要呢？ No， 我就吃这个。那就抱着你的宝贝大瓜吧，我可要敞开吃了。媳妇吃的也太嚣张了，她还意识不到问题的严重性。哎呀，这还挺洋气哈。等咱妈过来一起吃呢。又没大餐，那我就要吃。这让你划拉的，要不是想趁机吃点肉，我可不让你哈整。哎呦，还在拉丝儿的。此情此景，我只想赋诗一首。阅兵吃进口，这大瓜心中留，心中有大瓜，瓜中也有瓜，横批老杨顶瓜瓜。有点太香了，你快点啊，磨叽得很。智商不高，话倒是不少，不过咱可没功夫搭理他。哎呀！吃完这块，再少吃点，毕竟还有俩大肘子呢。哎，对了啊，今年过节，家庭聚会还摆这个。看着好看，味道也不错，多存点啊！还得给我送人去。天天就你那礼多。哎呀，赶紧的，啰里吧嗦的。倒点水，渴死了，去。赶走媳妇儿，咱自己吃独食。故意让媳妇儿看见，再给她来个声东击西，待会儿让她怀疑人生。贱娘们可不想好人呐。让我看看爸爸藏的啥。奶奶帮忙。好。爸爸妈妈开饭啦。呀，宝贝，也到了呀，喊你妈吃饭。妈妈开饭啦。来了来了。哟，做这么多好吃的呀。哎，我不咋饿，这米先给你吧。不咋饿呀。来点西瓜解解渴。等会儿。当然要切了，急啥呀？爸爸，你让妈妈吃瓜吧。不吃的，这瓜也舍不得了。给，这月都给你。哦。那咱先说好啊，等我吃完，你再吃点瓜。行，我找点别的。这下媳妇儿可发现不了了。来，宝贝，爸爸吃一个，你先。天天就知道顾着自己，一点也不知道心疼我，难怪叔叔阿姨都让妈妈整你。啊，真香！媳妇守着瓜，咱就等着吃大瓜吧。一条鱼换一条腿，咱也不亏。不是吃皮就是造次，看来他不光是脸皮厚。女儿撂一边，这是想和我抢吃的吧？还真让我猜对了。把拉的还挺快的，等老杨吃完，我再打开，省得他后悔了。哎，媳妇儿，光这嘴吃不饱呀？你要不要来点别的？没事，我就好这口，吃吧。
听人劝，吃饱饭。像他这样的，那就得饿着他，让他知道咱的厉害。要不是我防着，这条腿还真轮不到我。他笑个啥呢？配着好吃啊！待会儿的光更好吃。香不香？嗯，香。多给老杨整点，这样咱吃的时候心里也好受些。姐妹们说是不？来媳妇儿，上次在单位同事叫外卖，好几个人抢过来没饭吃，这次再多备几个啊。行啊，你这是吃饱了呀，是不是？有人傻了傻了。哎，别以为我不知道你这里面有猪蹄。哎呀，哎，小蜜咱俩吃啊。啊，方便辣椒粉，再来点小蜜辣，给老杨扎北爱心石榴纸，让他感受一下爱的炙热。收拾哈现场，可千万不要被他发现了。这么多好吃的，蛋蛋和小馒头就这几个，我还是先吃了吧。吃这是挺挖菜，趁着媳妇没来赶紧塞碗，不然一会儿咋吃的还得咋吐出来。耶，真是不出我所料。麻烦一顿饭吐不一块了，再拿过来。还好我准备的有料，这个瓜怂还在这里傻乐，一会儿有你好收的。我得吃快点，不然好吃的要被静心吃完了。不是吃皮就是早吃，趁着他吃鱼我也得抓紧填饱肚子。吃个饭慌里慌张的，也不知他着的啥急。你别太过分啊，小心咱妈回来收拾你。咱妈，你可别吓我，我好怕呀。婆婆出去跟闺蜜聚会了，这样哈气可不行，得想办法让老杨把石榴汁喝掉。老杨，吃的都给你了，一会儿这喝的就别抢了，这石榴汁留给女儿喝。行，正式料。我还没喝呢就给女儿，那我指定不能给你留。伤够了，有时候也挺同情老杨的，人这么傻还能长这么大。我得吃快点，别让他把好吃的吃完了。杨哥，上次你给我带的藕粉我喝完了，你再给我带点呗。好好啊，这次我给你多带点啊。听见没，我同事想多喝点这个，他多带点。谁呀，还给人家带。你这啥态度嘛你。我就这态度，我给姐妹们带不给他带。不给我就偷偷带，反正难不住我。都敢明目张胆的撩妹了，等下走用这石榴汁好好治治他。拿来吧你。哎呀，发那么大脾气干嘛。嘿嘿嘿，石榴汁有人啊。